这款产品是专门设计给负重的肩带所使用的。大家熟悉的 EVA 胶其实就是密度非常高的泡沫胶，而今天介绍的 JFT 减压带原理跟空气胶囊肩带有点相像，也是气囊，但并不是完全的像。可以看到，虽然也是有一个一个气囊组成，但它是由每组九个或者说是六个所作为一组组成的单位，每一组的气囊之间呢都会有一个非常小的空气管道。当一个或者说是若干个气囊受压力的时候，空气就会通过这些管道跑到其他气囊里面。通过一个点、一个边或者说一个面的挤压，让气囊空气流动分散压力到其他的支撑点。旁边气囊内部空气的压力越大呢，外面就会越硬，就会把肩带由上而下的部分压力呢转移到侧面了。比起其他的减压垫产品呢， JFT 减压垫气囊之间的空隙呢可以让空气流动，达到一个散热透气的效果。这也是 JFT 空气减压垫和其他产品不同之处。听说他们公司呢也已经拿到全世界的专利证书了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就来实际测试一下 JFT 空气减压垫的效果。首先演示的是战术马甲的肩带佩戴方式。视频中的这一件是国内某战术教官的战术马甲，前后各一件五级板，两边侧腰封各插一块三级板，单单板子跟马甲的重量就已经超过了10公斤。JFT 减压垫通过简单的摸塑铁扣带的固定方式，就可以轻易地固定在战术马甲的肩带上面。背部采用了一点点的 PU 胶，在和肩带结合的过程中可以增加摩擦力，有效防止位移。 JFT 减压带除了减压以外呢，其实也提供了抗震的效果。对于前后的防弹板呢，会起到一个缓冲的作用。比起其他的减压垫的产品来说呢， JFT 减压垫的气囊之间的空隙呢，可以让空气的流动达到一个散热透气的效果。总结一下 JFT 减压垫这款产品啊，又是一个出人意料的，从战术装备圈外突然间转到圈内的一款产品。就好像以前用于登山的 COBA 眼镜蛇扣突然间应用到很多战术腰带上面，感觉香港 PTU 肯定是通过实验才会选择这款产品的。